现在阳明山下午的时候呢，这个雨势呢还是不停息哦，很可惜，这个温度呢其实现在呢已经有慢慢的回升下来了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在地板上呢，现在这个原本呢是有结冰的状况，但是现在呢也已经慢慢的融化了。可是呢，现在人潮哦，可是是越来越多的，而且我们刚刚看到一个非常特别的民众，他今天呢穿着了一身特别的装扮，来跟大家介绍一下你身上的这个服装。我这个服装是独角兽。对。今天怎么会想穿这样子上来？因为我从大学读了一年嘛，然后变太胖了，变胖20公斤，我已经没有保暖衣物了，所以只在这件可以穿上来。Okay. 而且暌违很久，终于可以穿了。上次穿是什么时候？3年前的一个活动这样子。真的有保暖到吗？很保暖哎！我现在除了手是冰的，现在其实身体蛮暖的。好，那除了有这个独角兽民众之外呢，其实我们刚刚有看到有一对父子呢，他们是特别呢是骑这个脚踏车来上山，我们一起来听听稍早访问。带儿子来体验一下，对，因为想说没有骑过啊，然后他一直很想在雪地骑车，想说就带他来完成人生清单之一的雪地骑车这样，因为我们平常有在骑车，所以想说这个难得的机会可以带他上来体验一下。好，那因为在台北市的阳明山已经很久没有下雪了，所以追雪族呢都非常的兴奋，而且呢现在在这边呢还堆起了一个巨大的雪人，现在排队人龙呢真的是绵延不绝，大家撑伞，因为现在下着雨，还是一样要来跟这个雪人合照的。而因为呢其实今天非常的特别哦，在台北市的阳明山呢1月23号这一天降下了瑞雪，而其实我们回顾在8年前2016年这个霸王级寒流来袭的时候呢，刚好在台北市阳明山这边也是有下雪，而且同样呢也是在1月23号，真的是一个非常巧妙的巧合。那么今天呢，这个人潮也是陆续越来越多。而气象署这边也表示说，其实在入夜之后呢，在阳明山这边，如果这个温度有办法配合的话，因为水汽是一直持续的，如果温度有机会来到1度左右的话呢，就有可能还会有机会再看到雪的。